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小故事：一年新妇，2年画拄，3年师傅。新妇拄入门的头一冬，对大家官是普普坦坦，人叫你往东，你绝对毋敢往西。到第2冬，对厝内的代志小可熟手了后，就袂茫通台人讲，伊就做，会晓应喙应舌啊。若到第3冬，就不得了啊！无亲像头冬遐尼温顺，开始对人话起话倒，袂输师傅在教示师仔的办事。这句俗语是在比喻一个人入去一个新的环境，为菜鸟仔变做老鸟的过程。咱详细甲想，毋管是加入一个家庭，还是公司组织，确实有影是安尼呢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